方吸热，你怎么了，靖王殿下？你家王妃被冤枉，你不知道关心？怎么，太医都检查过了，你还不信？看来江兰燕是仗着你的宠爱，才敢这么嚣张喽。不是的，妾身的胳膊确实是被王妃……你少污蔑我！在太庙的时候，你就自己弄伤自己的手来污蔑我，烫伤你，现在又故技重施，而且还是在皇上和太后面前，在祥瑞面前，江兰音，你真不要脸！风息若，兰音不会冤枉你，他的胳膊……他说断了就断了呀，你好歹也是上过战场打过仗的，不信太医，那你自己不知道摸摸看，他有没有断骨，你摸不出来，你死了得了。皇上和太后都有点傻眼，这还是他们之前认识的凤尚书那个女儿吗？怎么变得这么的彪悍？你楚玄龄要不是看着皇上和太后在跟前，怕是早就要暴走了。他死死地摁住火气，也不跟凤息若废话，转头亲自去检查江兰音的胳膊。可楚玄龄陡然地皱眉：“兰音，你确定你胳膊抬不起来了？”我……他下意识地动了动胳膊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他胳膊又没事了？怎么样，你胳膊断了吗？可是刚才明明……凤息若根本不搭理楚玄龄，径直向皇上和太后扑通的一声跪了下去。晋王妃，你这是……皇上，太后，我好歹也是尚书府嫡女，堂堂的晋王正妃，还是皇上赐婚的呢。可兰侧妃仗着王爷的宠爱，在大家观看祥瑞的时候公然污蔑我，这不仅是不将我放在眼里，也是不将皇上皇后放在眼里呀、啊！凤息若，你胡说什么？我……你看看你看看，好歹我也是晋王妃啊，他现在在人前也不知道伪装一下，直呼我的名字。凤息若悄悄地掐了自己一把，疼得他眼睛瞬间就红了，眼泪哗啦啦地掉。皇上，江兰音不满意您的赐婚，王爷也维护着她。既然这样，那您让我和王爷和离好了。